K10更换稳压减震器。外围板拆掉后，我们今天来拆这个减震稳压法。我们准备几个小工具：尖嘴钳、12的卡口、现在请我们师傅出场。第一步先把先把卡扣取掉，卡扣先取掉，然后把后面的软管也取掉，然后 OK。还有下面这个4伏管，还有一个卡扣，这个是高压管的卡扣，先拔掉，它是可以拔掉，然后把4伏管退出来 ，OK， 退出来，然后呢，师傅拿个小工具把里面呢有2个小的胶圈，拿出来保存好，等一会儿还要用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拿专用一个工具，12的啊，大家记清楚，12的看一下，卡住这个电接的主轴上有一个卡口，卡住它，然后逆时针对，把这个要卸的这个配件把它卸掉。接下来以后我们来拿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上面是有一个胶圈的，我们再换一个新的。你看新的也是有一个胶圈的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再把它安装回去。同样的师傅用12的卡口，对，把它压对好，顺时针的把它旋，上面一定要加那个胶圈，刚才那个密封圈顺时针的旋到位，要把那个密封圈压到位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刚刚那2个胶圈，2个密封胶圈给它套到这个高压管卡槽位，然后让师傅把它推进，这个进口的推到位，拿这个卡簧把它卡住。OK， 有一个泄压的管子，我们一样的把它安装上去卡好。OK， 这个时候我们现在这个稳压减震器调换的一个安装视频就完成了，给师傅来点个赞。OK。